Hello，大家好。在大年三十的这一天，在这么过生日的这一天，给你们录一首神曲，一首《当你不再爱我》送给你们。当然，我希望听这首麦的人呢，就不会有不再爱我的那一天。希望你们永远爱我，希望你们永远支持我，感谢你们的守护，么么哒。当你不再爱我，当你忍心割舍，当你爱我变成恨我，那就请你忘了我。当我决定割爱，当我不再存在，当我不知道你以后过的是好是坏，你叫我怎么忍心忘掉那些光阴？谁能教我如何才能忘掉你的身影？我曾为你呐喊，恨这时光太短，我想陪你走到最后，可是心却不改，没能陪你到老。或许你会更好，不管我们是爱是恨，我会为你祈祷。我曾为你心动，也曾为你心痛，当我心动变成心痛，只当做了一场梦。可是梦它会醒，想起你的背，谁会看见我醒来中撕心裂肺的场景？亲手解下红线，记忆成为碎片，嘴里说着再也不见，心却幻想能再见。一切都会重来，时间也会释怀，到最后我才明白，人情终究被掩埋，是我不够优秀，不懂你的感受。若是他日功成名就，只恨没走到最后。爱过恨过痛过，哭过笑过醉过，没有什么谁对谁错，我不后悔爱过。谢谢你们。